先带你们去维也纳几个经典的景点，那我们就一起出发吧 ，Let's go！ 对，我到维也纳啦，我身后这个建筑就是维也纳的国会大厦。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我就没有走进去，但如果你没有经过的话，可以来看看，这边非常壮观。各位，我现在在熊布朗宫，这个就是哈布斯堡王朝的时候建立的宫殿，又称美泉宫。美泉宫就是代表美丽的泉水的意思。那这边是哈布斯堡王朝的夏宫，就是他们夏天的时候王室居住的地方，冬天的时候他们就是居住在霍夫堡。那它的房间有开放参观，它里面有1441个房间，然后41个房间开放参观。这边的玫瑰花都开了哎，因为我上次来的时候啊，那时候是3月，然后这边还很冷，而且我那天来的时候还下雪。可是我这次来这边的玫瑰花都开了，而且开得很漂亮哎！你看那个栅栏上面全部都是玫瑰花。玫瑰花都开了，超美的吧？Maybe I should take a break. 你们走到海神喷泉的时候，旁边的阶梯走上来，这个视角可以从这个喷泉拍到美泉宫这边，非常漂亮。你们可以记得走上这个台阶哦。好，带你们进去看看啦。就用我上次3月的时候进来的画面给你们看，那里面非常的漂亮，很像凡尔赛宫的风格。那你要注意，它有分不同的票种。那我购买的票种就是可以参观40个房间的这个大巡礼。那这个差不多是29欧元左右。那这可以参观拿破仑住过的房间，还有皇后住的房间，还有静厅。那真的非常的漂亮，真的推荐你们就是多花一点钱。如果第一次来的话，可以购买这个可以参观房间的票，非常值得啦，因为真的是里面很奢华。这个是西西皇后的房间，这是西西皇后，这里就会放一些那个时候的画作。然后这个画作就是他们在室内晒嘛。现在这个房间是泰瑞莎女皇的房间，她19年生16个小孩，然后她的小孩都嫁到欧洲各个地方，就政治联姻。她的老公就对政治就没什么兴趣，所以她那时候就是还掌权。左手边有3个皇冠，代表捷克、匈牙利还有奥地利，是她其中一个女儿要出嫁。坐在马车上，他每个房间都有这种很大水晶吊灯场，这是莫扎特6岁的时候在西西里的庆典表演。这个房间是熊布朗宫唯一一个洛可可风的风格，其他全部都是巴洛克风。那洛可可风是从法国赛风流行过来的。只有这一间的风格跟其他的不一样。这幅画是画泰瑞莎女皇全家。好，我要去下一个房间。参观完这个美泉宫外面的贩卖部呢，就卖了非常多的西西皇后的周边商品。这西西皇后非常的热门，那你现在画面上看到全部都是西西皇后。各位，我现在在纳什市场，然后呢，这边就是有很多各种不同地方的美食。想要买这个长得很像水饺的东西，因为我好奇它什么味道，我猜我也不知道好不好吃啦。6 pieces of this falafels and some sauce. 刚刚他很好的就是拿了一个给我试吃，然后这个我没有吃过哎，这看起来给你们看看这个
试试看。我本来以为啊，它吃起来是肉，那它里面吃起来是很像马铃薯，很像薯饼，然后就是薯泥啦，很像薯泥，然后拿去炸，然后可是里面又有一种有点像孜然粉的香味。这边有卖很多各种不同的香料，还有茶。午餐不知道吃什么，晚餐不知道吃什么，你可以来这里吃。刚走路才走太久了，所以就来吃冰淇淋。如果有来，可以来这边看看吗？我身后的呢，这个就是卡尔教堂。那卡尔教堂呢，这边是维也纳最著名的巴洛克式教堂。这边离纳许市场走路只要5分钟，所以你可以把它安排在一天。所以你可以中午去纳许市场，可能吃完午餐啊，你就可以来教堂里面逛逛。然后它离歌剧院呢，走路也差不多是5到10分钟的距离，所以你可以把它安排在同一天。然后这边是真的是非常的便利，这个是以前呢，他们为了纪念神帮助他们度过鼠疫，所以君王就盖了这个教堂，非常的美，你可以过来。从刚的纳许市场走过来，这个卡尔教堂就只要5分钟的距离。那现在要走到下一个景点呢，也就是维也纳歌剧院，那差不多也是5到10分钟的路程就可以到了，所以你就可以安排在一起。这里就是维也纳歌剧院，那你只要走到歌剧院门口呢，就会有一堆穿着歌剧院衣服的，就像这位红色衣服的小哥，跟你贩售歌剧院的票。但你自己斟酌啊，如果你真的很喜欢看歌剧的话，你就可以买。可是这个票价有一些是蛮贵的，所以就看你自己需要。这是莫扎特咖啡馆，就是我后面这家莫扎特咖啡馆呢，是从莫扎特去世3周年就建造的。但是因为后来呢，政府有点打压咖啡馆，因为咖啡馆在18世纪、19世纪那时候呢，有一些政商名流，还有一些知识分子喜欢在维也纳的咖啡馆，然后一起讨论时事啊，交换思想，所以政府那时候就觉得这样不行，就打压他们，所以那时候就强制好几间咖啡馆倒闭，这样子就让他们好几家咖啡馆不能营业。后来呢，这里又重新开张成现在莫扎特咖啡馆。然后莫扎特咖啡馆呢，它的位置就在维也纳歌剧院的对面，然后旁边呢还有一个非常知名的博物馆。来，我现在走过来拍给你们看，这个就是维也纳歌剧院。然后至于我对面这个呢，就是博物馆啦。然后呢，这个就是莫扎特咖啡馆。你如果看完歌剧，你就可以直接走过来喝咖啡，就在旁边。而且它这边呢有户外的座位，还有室内的座位，所以就是看你喜欢在外面享受这个放松的感觉。你看这边大家很chill，在那边喝咖啡。看你喜欢这种放松的感觉呢，还是喜欢里面那种 bling bling 金光闪闪的感觉？看你喜欢哪一种，好不好？自己选。好，进去给你们看看。Let's go！ 而且我刚刚发现里面的服务生也很帅。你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咖啡馆里面呢，他们都会提供报纸给客人看，因为他们从以前的文化呢，就是会在咖啡馆里面提供各种不同的报纸给他们看，所以他们那时候很多很有名的作家啊、思想家啊、文学家啊，还有明星呢，他们都常常会在奥地利维也纳的知名咖啡馆出没。那这间莫扎特就是其中一家。这个 Mark 呢是莫扎特，那咖啡的文化是从中古世纪，差不多17世纪的时候，土耳其人攻占奥地利之后，咖啡的文化就被带进来奥地利。然后呢，18世纪奥地利就开了很多家咖啡馆，然后其中很有名的呢，知名的中央咖啡馆，还有黑山咖啡馆，然后这家莫扎特咖啡馆，还有一家叫萨曼咖啡馆，这边都是非常知名的咖啡馆。结束了一天的行程，我终于回到我的民宿了。而且我这个民宿呢，就是我的房间一打开，这个阳台就出现一只超可爱的猫，真的疯掉哎！然后呢，我在奥地利呢，因为我去的景点都是我直接到一个定点，然后就开始步行走周围的景点，所以其实我是搭 Uber 啦。这边 Uber 的价钱差不多台湾的1.5倍。那你们自己斟酌看看啦。当然，就是很多人就会说，你这个死有钱人、天龙人才搭 Uber。可是因为我真的是个超级大路痴，所以我才不敢搭地铁。但是
你们放心，因为维也纳的治安真的算是蛮好的，我自己个人觉得啦。好，那我今天陪你们玩到这边啦。维也纳我觉得是一个非常美丽的城市，而且它大部分的街道都非常的干净。这边治安我也是觉得还可以的，因为我个人是有点小根筋，我能做到就是把我的钱包、护照啊都顾得非常的紧。那我一个人落单的时候呢，如果有陌生人来找我讲话，我都会把我的钱包顾好，就是你不要想说哦有艳遇，然后就放松戒心，这是非常危险的哦。那希望你们去维也纳都能玩得开心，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